我很好奇一个问题，你们吃过蜗牛吗？啊，蜗牛这么可爱，你们怎么都吃过？你们好残忍呢，不像我，我只会心疼蜗牛。悄悄告诉我一下，蜗牛好吃吗？大家好，我是周小周。相信大家都猜到了，我们今天呢要去吃蜗牛。虽然说蜗牛呢不在我们的食谱当中，但是呢在法国却被奉为是一道国菜。而据说法国人呢把蜗牛端上餐桌的主要原因，仅仅是因为蜗牛破坏了他们的葡萄酒庄园。唉，可怜又可爱的蜗牛啊。我们今天来到了洛杉矶当地的一家非常有情调的法国小酒馆，这家店的名字叫做 Antrinous French Bistro。 它的周边呢全部都是高楼林立的城市建筑，唯独只有它呢大隐于市。我们今天来这儿只有一个目的，那就是要来尝试他们家非常著名的一道菜，法式焗蜗牛。法国人到底有多喜欢吃蜗牛呢？我感觉可能就和我们中国人喜欢吃小龙虾一样，他们把野生的蜗牛几乎呢吃到了绝迹。在我们今天蜗牛还没有上来之前呢，就得想问大家一个问题，你们害怕吃蜗牛吗？把你的答案写在公屏上。说实话呢，我自己还是蛮忐忑的，我对这种长相比较 Q 又感觉黏糊糊的小动物呢，说实话如果把它做成美食的话，想一想感觉浑身鸡皮疙瘩都要起来。视频前的小伙伴呢给我点个赞，给我点勇气，一会儿等蜗牛来了之后呢，我们来对它下手。端上来的这个蜗牛呢，这种蜗牛的品种呢叫做勃艮第蜗牛，这是一种大型的陆生蜗牛。有多大呢？和我们平常见到那种田螺的大小是比较接近的。你看这个夹子很有意思，用力往中间一夹，两边呢就打开了，不像我们平时吃螺丝还是用手去抓它。这个过程呢既优雅又不失风度。不过呢我从来没有吃过蜗牛，我看着它还是有点怕的。唉，你要不你先来一个吧。今天你先吧。啊，别对我客气。我是那种人吗？我来了，你爆夹嘞，我还以为它不会打滑，还是会有点打滑。既优雅又不失风度。有点怕。哎呀，蜗牛这么可爱，干嘛要吃它？嗯，味道还不错哎。再来一个。看着虽然说很可怕，但吃起来真香。啊，真的还不错，它的口感有点像。有很重的黄油味，因为在烹饪过程中加了很多的黄油，入口的感觉奶香奶香的，还挺好吃的。如果你是一个很喜欢吃海鲜的人，那这道蜗牛呢，我觉得你可能一定会喜欢。在吃完蜗牛之后呢，在焗的过程中会剩下很多的汤汁，这个汤汁呢，可真的是蜗牛当中的精髓。一般呢，这样的汤汁千万不要浪费，配上法棒，蘸着这个汤汁吃。这个呢，就是吃蜗牛的精髓。今天的两道主菜呢，我的点的这一份呢是羊肉，五成熟的羊排。法国餐呢有一个特点，就是摆盘真的很好看，而且呢荤素搭配让你很有食欲。非常贴心的是，他们把整个羊排从羊的骨架上给它已经剔下来了。虽然说是五成熟的羊排，但是一点膻味都没有。我觉得他们配的这个酱汁啊，真的是绝了。红酒调配的这种黑色的酱汁，酸酸甜甜的口感，完全去除了羊肉当中的腥味，味道绝了。
好，再来尝一口摄像师点的吧。摄像师点的这份呢是鸭肉，美国比较常见的肉有猪肉、牛肉、羊肉，都很常见，唯独呢只有鸭肉呢是一个非常小众的一个肉类。但是摄像师今天点的这道菜呢是一个鸭胸肉，鸭胸肉呢是法餐当中的一个比较常见的一个菜品，那我们来尝试一下，几乎是一样的摆盘，用的素菜呢也非常的接近啊，只有在肉这一块呢有点小的变化。不过呢他用的这个酱汁呢，我感觉和我们那个羊排的酱汁是不是一样的，因为用的也是这种黑色的像是红酒调配的酱汁。好了，尝你一口吧。滚、啊、多大，这么大，这么大，这么大，你自己切吧。算了算了算了，吃都吃了，干脆吃个过瘾吧。一会儿我羊排分你一点吧，好吧。来法餐啊，一定要尝试他们家的鸭肉，真的好好吃，比我那个羊肉还要更嫩一些。为什么这么嫩呢？这个鸭肉呢，还是一块带皮的鸭肉，哇，好嫩哦！再尝一口，它里面有一点淡淡的橘子皮的味道。我觉得它的目的呢，是用来去除鸭肉当中的腥味。这不是橘子皮，是柠檬皮，挺有创意的这道菜。那干嘛呀？这是吃不饱，常年吃不饱，跟错了老板。那太惨了，那舔盘子呢？摄像师的幕后日常，惨兮兮。好吃。好，我们的账单来了。我们今天呢点了两个前菜，两个主菜，另外呢店家还送了我们一个免费的甜点，因为看我们在拍摄，加上我们的小费呢，今天这顿饭大概会在165块钱上下。刚来的时候呢，我对蜗牛这种东西呢还是有点胆怯，毕竟呢不是我们常见的食谱当中的美食。尝完之后呢，讲句实话，真香。不过呢，看着这小小的蜗牛竟然花了我100多块钱，哎，本来不富裕的家庭呢又要雪上加霜了。